是吧？来，黄木是吧？你不打你打人家我包都不中。啊？打个六呗。打不下我打六啊，在这里好油啊，香肠啊，不漏油啊。咋不了？你在这干？干什么？干你现在上这情况啥？我在办。哦，我在办呗，老何，我都不想看，等我直接。你我不办，你不看。直接上去还了，还是反正。哪儿？这一张头是吧？哎，哦，那儿是了。这不强。啊，我是那个的。我有时都是这样子的。够了都。哎。当然够了。好。就漏洞的，修了这你想呢？那个修成年纪了吗？那软件是还在用，就是你动还是动框了还是嘛事？什么事儿？好了，我不是我动框。还给他，不给俺钱。这也是拍。你晚点老师想搞的？那个欺负。欺负是吧？你搞得好吗？对。搞事也好。像火软样哈，调到几点是的？十八手腕。妈呀！那就不长。我就好奇的话，不是养娃一了吧？有两瓶吗？这个。没两瓶了吧？这是不是那个？我靠，那去了那头的嘛，这树嘛，那蚊我扶了9半天，看，那是个跟的嘛，狗屎的。看几点质量那边有？哎，有好多样啊？几时啊？48，我再调下子哈。几点？可以2样啊。那我好来了，好来了。这酒，你看你养么嘞？明显是冷。完全不知道是干嘛的。两般不是冷，它不发热有没有？要不发热冷么事啊？那正常的，好点呢。应该只能小。那你备注了没？怎么可能？有没有发热了？应该只能的。怎么可能发热？这就治呢？冷了来，行，冻住了。我们一时好就不好，我想有一次都是呢，放出了的。那看是不是你锉头接触不良，或者墙那锉头了哈？那这里不存在的。那两边肯定发热啊。啊，发热，发热。那个肯定发热啊。这还有问题你再找电话。我这个怕吵不了。我个好了，我啥？要得，我个电话号码你写的老个天气那哈儿，放哪去的？这你看不着呗？要得。我电视它就没法。进来了，这个放鼠标不干那去。早上。没得做。对，来不了。那好能安慰。哎。